小宝，你在窗帘背后，你演绿皮影呢？看你干什么呢？你在干什么？嗯？我去，给小耗子来。好看，就害怕这声儿哈。好看，叫的声音有点像。啊，好看！你不觉得跟你声音叫的有点像吗？好看，叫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！你看和你声多像啊！看谁先打，谁也不分谁呀，谁也不服谁。小宝，你真虎。小宝和好看还能打一会儿，和小胡子就完了。哎呦，也在这呢。哎呦，哎呦，看这里。老是不愿意看人家。哎呀，真漂亮哟。哎呦，最喜欢看棚。啊，你也漂亮。嗯，哎呦，你出去啊？出去吧，靠边走。小胡子那个小子够豪横的了，你惹不起他。胡，咋了，胡子？牛哄哄的，你瞅走道。我像。哎，你和胡子没摔跤吗？过来，别闻我鞋了。你鞋有什么可闻的？你练足癖啊！我去，你瞅着，哎呦，那么刺挠吗？来，我给你挠挠啊！哎呦呦呦呦！嗯，我像圆咕隆咚的大脑袋，为什么这么圆？嗯，哎呦，对这个不太感兴趣。嗯，我去，偶像你咋还对这个感兴趣了？我去。完了，偶像把、啊、哎，你这这这，嘿，哎呦，你看咱大偶像也会玩了，哎，哎呦呦，这偶胖子玩起来就是萌啊。但是不够浪，胡子，来，你瞅，哎呦，你这俩，这，你瞅那个，哎，有。完了，偶像又开始那个拔毛工作了。哎，前世你是黄鼠狼啊，就喜欢给鸡拔毛。我去，你这个那是舔毛还是拔毛呢？还要吃啊？我怎么看你想往肚里咽？别咽，来松手吧，给我啊，偶像。我去，小胡子，你在这手托香腮，你做个思想者呀、啊！别想了啊！哎呦，这逗猫棒成了你今晚吃鸡了。
哟哟哟哟哟，哎呀，嗯，你瞅，胡子那不冲，待会儿这毛都吃没了，你把吃骨头了。